陈总统要求行政院加油的这席话，话说得挺重的。而行政院长张俊雄也表示，总统的演讲稿他事前就说过了，就看过，但是没有要求总统要修改。今天被总统点名行政效率部长的部会，包括了交通部、环保署以及人事行政局。至于这几个部会的首长会不会成为内阁改组的对象，张俊雄说，总统的话很有参考价值。行政院长张俊雄今天行程满档，毛起来走基层。来到台中，张俊雄说，尽管总统批评行政院效率不彰，但是我国未来经济成长根据行政院的预测会是亚洲最好的。而今天被总统点名的几个部会，像是交通部、环保署跟人事行政局，会不会成为内阁改组的首要对象，张俊雄不置可否。执行力让社会失望，要做局部的这个改组的话，那这些都会作为一个思考的一个方向。张俊雄说，总统的演说稿之前总统就让他先看过了，因为总统骂得有道理，他没有要求总统更正。台中市有意投入年底选战的政治人物围着张俊雄团团转，陈总统有交出执政成绩单的焦虑，而张内阁要是再不突破在野党的阻挠，这个内阁还能在镁光灯下撑多久，谁也没有把握。这一点